老牛吃嫩草，山药这幼叶啊，去个食呀，打呀，来甲特写一个打呀。哦，可能我准备要过来食啦吼，加减啦。哦，吃软不吃硬，老牛吃嫩草。讲起来，赶牛嘛是真巧啦吼。咱讲的像这有诶山药，这顶起来了吼，这甲网拢有这个倒钩机啊，有刺哦。这有刺，这人我有当时也去刮掉哦，像这种刺伊即摆等啦吼，哦，像这佫去食呀，他已经发出来这油的拢随去食的，岌岌可危哦，这条真正啦，这咱慢来炒嘛袂歹，所以讲这个赶牛我伫等待啦吼，伫等待这幼路的这吼，连伊会来食啦，所以讲这只爱较应该掠走啊，老牛吃嫩草。